眼看他起高樓，眼看他宴宾客，眼看他楼塌了。这两天呢，有这个中国粉絲啊给我发私信，豹哥，我坚信韩红啊一定会完球了。为啥呢？你作为油管的第一黑嘴，你说谁谁进去，瞪谁谁怀孕，你都说了这么久的韩红了，韩红不可能不出事。我说別胡說八道，我只是客觀報道中國互聯網的一些熱點事件啊，清者自清，韓紅如果是自己沒有什麼渣兒的話，他怕什麼呀，是吧？可是現在看來，朋友們，你們發現了沒有啊？中國官方媒體一直對韓紅的這個事情讳莫如深，沒有表態。現在啊，到了一個重大的轉折點了，朋友們，中國的官媒一窩蜂的開始質疑和這個挖韓紅的這個老底兒了，這下麻煩了。我個人認為啊，朋友們，這就是中國政府的態度已經表明了，對韓紅這個事兒要一查到底了。看看具體的，朋友們啊，上海本地的媒體澎湃先開始了，說韓紅基金會救護車採購現爭議啊，立案調查。然後韓紅基金會6000萬採購救護車，記者實地探訪供應商的辦公地。韓紅基金會救護車採購現爭議，清白不能靠自證啊！好家伙啊！這個上海本地媒體的一開始，全國各地的媒體全跟上了。我們現在來到了這個上海君毅汽車科技有限公司，現在是大門緊閉的一個狀態。韓紅基金會6000萬元採購救護車引質疑。8月23日晚，澎湃新聞記者實地走訪韓紅基金會急救車輛供應商上海君毅汽車科技有限公司位於上海虹口的實際經營地。23日19時30分許，記者來到上海虹口區大連路1619號寫字樓，該寫字樓大堂樓層導覽牌明確標注1207室為上海君毅汽車科技有限公司。本次探訪時值周日晚間，記者乘電梯抵達12層，來到1207室門前，辦公室大門緊閉，記者多次敲門，屋內無人回應。透過門上玻璃向內觀察，室內有幾張簡易辦公桌，門口也沒有懸掛公司的招牌。隔壁的一位住戶向澎湃新聞表示，其並不清楚1207這間辦公室經營業務，這裡平日基本沒人，僅週末偶爾有人會來。記者隨後詢問大樓值班保安，對方表示並不清楚1207室的經營業務。8月23日，韓紅愛心慈善基金會發布救護車項目簽約主體的情況說明。聲明稱，經多方反覆比選議價，救護車的最終成交單價遠低於同期市場公開價格。基金會從未違規向上汽大通及君毅公司採購任何醫療器械，所有採購環節杜絕任何形式的腐敗與利益輸送。如發現任何違法犯罪行為，將依法嚴肅追責。網絡上的相關質疑，該會已知悉，將全力配合有關部門的調查，有任何問題都將全面整改，絕不姑息，絕不迴避問題。慈善公信力經不起玩弄話術。今年7月，北京韓紅愛心慈善基金會陷入6000餘萬元救護車採購爭議。8月23號下午，上海金川區市場監管局正式確認，已收到8件針對被採購公司君毅公司的舉報，圍繞其無實際經營地址、無救護車產銷改裝資質兩大問題立案調查。據澎湃新聞，基金會連續2年累計投入超6000萬元向上海君毅汽車採購救護車，而這家承接大單的企業注冊資本300萬元，實繳僅10萬元，社保在冊員工僅2人，注冊地址為虛擬掛靠地址，且無救護車改裝資質。更值得質疑的是，基金會此前均對接上市車企採購救護車，突然更換為資質殘缺的小微企業後，同款車型採購單價出現大幅上漲。8月23號，基金會發布的情況說明解釋，君毅公司係上汽大通授權的經銷商，否認違規採購，卻迴避了定價偏高、資質不符等核心質疑。誠然，韓紅基金會多年深耕公益，成果有目共睹。此前西藏昌都未上牌救護車事件也已給出了合理解釋，但慈善事業最近模糊敷衍，真正的清白不能靠自證。如今市場監管部門已介入，我們期待一個經得起檢驗的交代。韓紅基金會又現爭議漩渦，這次的核心是連續2年累計投入超6000萬元的救護車採購項目。合作方上海君毅汽車科技有限公司被指注冊資本僅300萬元，實繳資本僅10萬元，社保在冊員工僅2人，注冊地址為園區虛擬掛靠地址，不具備救護車改裝資質。8月23日，基金會發布情況說明，稱採購流程合規，簽約因車企授權經銷商模式，價格遠低於市價，將全力配合調查。今天重點說2個問題：公益採購的合規邊界在哪兒，以及這起爭議暴露了什麼。先說核心事實。
基金會採購的上汽大通救護車流程是先與大通談配置價格，大通告知後續商務簽約由其授權經銷商統一辦理，並出具對均益公司的授權文件，大通全程參與談判。青山區市場監管局已收到8件舉報，對均益公司以註冊地址無實際經營和疑似無急救車輛資質立案調查。據澎湃新聞記者實地探訪，均益公司在上海的實際經營地辦公室大門緊閉，現場無人應答。隔壁住戶表示不清楚經營業務，這裡平日基本沒人，僅周末偶爾有人會來。一個註冊資本300萬元，承接6000萬元訂單的公司，註冊地是虛擬掛靠地址，實際辦公地卻常年無人，這很難不讓公眾產生殼公司的疑慮。從法律和公益規範角度看，慈善法要求慈善組織的關聯交易必須公開，管理人員不得參與決策。目前基金會與大通的說法邏輯自洽，核心待查事實是均益是否具備改裝資質，是否正常經營。如果均益只是殼公司，通過他簽約是否屬於變相規避採購監管，這正是立案調查要回答的問題。這起爭議真正的價值是公益機構透明度的試金石，公眾盯着的不僅是流程合規，更是價格是否公允，供應商是否靠譜，資金是否真正流向救護車，而非中間環節。基金會承諾全力配合調查，絕不姑息，那就讓調查結果說話。如果供應商有問題，基金會作為甲方是否盡到了審查義務？如果一切合規，那公眾的追問也能倒逼公益採購更透明。公益的信任經不起透支，但每一次經得起審視的回應，都是在為信任充值。6000萬救護車採購引發全網熱議，韓紅愛心慈善基金會正式發聲。近日，有網友實名舉報，韓紅愛心慈善基金會通過上海均益汽車科技有限公司採購超6000萬元救護車。這家企業成立僅4年，實繳資本10萬元，參保人員僅2人。面對鋪天蓋地的質疑，8月23日，韓紅愛心慈善基金會發布情況說明，表示已知悉網絡質疑，全力配合相關部門調查，絕不回避問題，否認違規採購醫療器械，承諾杜絕腐敗利益輸送，發現違法將依法追責，是非對錯靜待調查結果。救護車的最終成交單價遠低於同期市場公開價格。韓紅愛心慈善基金會8月23日發布情況說明稱，近日有關各方對我會救護車採購項目中的合作方表示關注，我會將全力配合有關部門的調查，有任何問題我會都將全面整改，絕不姑息，絕不回避問題。我會從未違規向有關公司採購任何醫療器械，所有採購環節杜絕任何形式的腐敗與利益輸送，如發現任何違法犯罪行為，我會將依法嚴肅追責。韓紅基金會回應救護車採購質疑，表示從未違規向上汽大通及均益公司採購任何醫療器械。8月23日，北京韓紅愛心慈善基金會發布關於救護車項目簽約主體的情況說明。聲明稱，基金會採購車輛中包含上汽大通汽車有限公司生產的救護車。上汽大通向韓紅愛心慈善基金會出具了對均益公司的授權文件，且從項目对接到報價談判全過程，上汽大通均派員全程參加，並且經多方反覆比選議價後，該項目救護車的最終成交單價遠低於同期市場公開價格。而對於網絡上的相關質疑，聲明提到將全力配合有關部門調查。基金會從未違規向上汽大通及均益公司採購任何醫療器械，所有採購環節杜絕任何形式的腐敗與利益輸送，如發現任何違法犯罪行為，將依法嚴肅追責。中國的官媒追問此事已經是千言多日了，此前基金會方面並沒有正式回應，而且拿出令人信服的證據。在這種情況下，有關部門唯有本着為涉事各方負責任的態度，向社会公众給出詳盡而權威的調查結論，方能揭開謎底，消除質疑啊！這是敦促要一查到底啊！北京韓紅愛心慈善基金會是颇有声譽的地方非盈利的組織啊，強調非盈利啊，長期以來在慈善領域做出諸多亮眼的成績，這是不可否認的事實。但與此同時，該基金會也伴隨着一些質疑聲，部分善款被指去向不明，某些捐贈物質被指未有公開明示。今年7月，網友在西藏昌都拍到印有韓紅愛心慈善基金會捐贈的救護車未懸掛車牌，
牌也在輿論場引發了軒然大波。面對輿論場的質疑，宣稱一包方便面都可以公示的韓紅也屢屢通過基金會做出公開回應。例如，對於救護車未悬掛車牌一事回应稱遇到交通事故按交警要求卸下车輛繞行，因受赠单位还没有接收故暂未上牌。這一解釋應該說獲得了公众的認可，但真正的清白不能靠自證啊！如今面對新的指證，該基金會能否安然上岸，不妨拭目以待。民间的慈善不易，向來引人關注。無論是陷入困境也咬牙堅持做慈善的李亞鵬，還是素來高調行善的韓紅，你瞧瞧对他倆的这個用詞兒，你就知道媒體偏向誰了啊！都被不少網友視為民間慈善的代言人，而通過他們所遭遇的各種風波，公眾也看到了民間公益組織在複雜的舆論場中負重前行、艱辛成長的陣痛軌跡。名氣越大，越要經得住各方打量。民間的基金會沒有免於被審視的特權，而絕大多數人關切的相關事件也不是和誰過不去。公眾真切希望相關民間組織不能僅以誠信態度應對每一次的考驗，更能通過嚴格的內部治理化解風險和隱患，讓慈善之舟行穩致遠吶。這是官媒的態度，同時也一貫代表着中國政府的態度。這個事情一查到底，韓的善人，那是我覺得我個人覺得真完球了，沒救了。點個訂閱吧，咱們下集再聊。